在正史中，猛将吕布是如何被杀的？三国时期，英雄辈出，特别是曹操和吕布，一个是雄心壮志的豪杰，一个是武艺超群的猛将。他们之间的最后一场对决，无疑是中国历史上一段无比璀璨的篇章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曹操生擒吕布及陈公台英勇赴死。198年，吕布反叛朝廷，派高顺和张辽发兵小沛，再次攻打刘备。刘备抵挡不住，向曹操求援。曹操派夏侯惇前去支援，但依然不是高顺的对手。9月，高顺等人攻破小沛，再次俘虏了刘备的妻儿。刘备前往许县投靠了曹操，曹操便准备亲率大军前去攻打吕布。可很多将领提出质疑，张绣还未剿灭，舍近求远去攻打吕布是兵家大忌。如果攻打吕布期间，张绣和刘表趁机发难，恐怕难以回军啊。这时，荀攸提出了不同的看法。荀攸，字公达，颍阴郡人，即今天许昌市魏都区人。他是荀彧的堂侄，却比荀彧年长了5岁。通过荀彧的引荐，曹操拜他为汝南太守。有一次，曹操对荀彧和钟繇说道：“荀公达不是平常之人，我若能和他一起商议大事，何愁得不到天下？”自此，荀攸便成为了曹操的军师。荀攸告诉诸将，舍近求远不一定就是兵家大忌。现在张绣必不敢轻举妄动，反而吕布却蠢蠢欲动。他本就是勇猛之人，在与袁术结盟，便可纵横于淮泗之间，久而久之，徐州的豪杰必然依附于他。所以趁他现在初起叛逆，羽翼未丰，应该趁早图谋。曹操听后深以为然，便采用了荀攸的建议。198年9月，曹操亲率大军向徐州进发，刘备也随同出征。吕布得知后与陈宫商议，陈宫对他说：“曹操长途奔袭而来，我们应该趁他疲劳之机，立即出城迎击，必能攻无不克。”可吕布却自信满满地说道：“我们应该等曹操的大军渡河之时再行出击，定能把他们通通淹死在泗水之中。”可就在这个时候，陈登突然发兵，打破了吕布的计划。陈登的广陵太守之职是曹操封的，他上任后就将广陵郡的治所移到了射阳县，即今天江苏省宝应县。他亲率精兵而来，迅速地包围了下邳城。此时他的3个弟弟都在下邳城中，吕布得知后便以他们为筹码，要求陈登撤兵，但被陈登断然拒绝。10月，曹操攻破了彭城，彭城国相侯协被俘虏。之后，曹操继续率军前行，准备趁胜攻打吕布。大军很快就来到了下邳城下。这时，陈宫在给吕布献计，他说：“曹操率军远征，必不能持久。为今之计，将军你率领骑兵屯驻城外，我率领步兵防守城门。如果曹操攻打将军，我就率领步兵攻其后背；如果曹操攻城，将军便可从城外救援。如此一来，过不了多久，曹操的军粮就会耗尽，到时候我们再发起攻击，曹操必败。”吕布听后大喜，便准备按此计策行事。可吕布的妻子知道后，就对吕布说：“曹操以前对待陈宫就像对待婴儿一样照顾，可陈宫依然背叛曹操，投靠了将军。将军你对待陈宫并未超过曹操，而且陈宫与高顺向来不和，你真的打算丢下全城百姓以及孤儿寡母，孤军出征吗？你是否想过，一旦城中发生变故，将军你还能回得来吗？如果曹操拿下下邳城，我还能成为你的妻子吗？”吕布听完惊出一身冷汗，立即放弃了陈宫的建议，准备固守城池。他找来部将许嗣和王凯，派他们向袁术求援。然而袁术却说：“吕布连女儿都不肯送来，我还能相信他是诚意结盟吗？”许嗣说道：“将军难道不知道唇亡齿寒的道理吗？如果吕布被曹操打败，那么曹操下一个要对付的就是将军你了。”袁术觉得也有道理，最后双方达成共识，只要吕布将女儿送来与袁术的儿子成亲，袁术就出兵相救。吕布无奈，只能用棉布将女儿绑在马上，准备亲自送到城外。然而他刚出城门，曹军便万箭齐发，吕布无法突围，只能退回了城里。就这样，曹操的大军攻不进去，吕布没有援军也攻不出来，双方只能在下邳城下对峙，持续了3个月之久。
此时曹操的军粮吃紧，只能速战速决，于是便准备引水灌城。然而此项工程极为浩大，将士们疲惫不堪，军中便隐隐有了骚动之声。这让曹操非常的担心，便有了撤军的打算。然而荀攸和郭嘉却力荐曹操，他们认为吕布有勇无谋，而且锐气已失，成功虽有智谋，却生性迟缓。现在吕布的士气尚未恢复，成功的计谋尚未定夺，如果趁机发起猛攻，吕布必败。曹操听取了他们的建议，亲自上阵鼓舞士气。1个月之后，终于将泗水引到了下邳城下。吕布站在白门楼上，望着滔滔巨浪，无计可施。随后他便向城下喊道：“你们别再围困我了，我这就到明公的面前自首去。”陈宫听后气得浑身哆嗦，怒骂吕布道：“逆贼曹操，算什么明公？你今日如果降了他，就是以卵投石，你觉得你还能保全自己吗？”吕布只能灰头土脸地回到了府邸。这时吕布手下的将领侯成由于之前丢失了战马，刚刚又失而复得，其他的将领们便前来祝贺。侯成拿了一些酒肉先给吕布送来，结果被吕布怒骂道：“军中缺粮，我早已颁布了禁酒令，你们竟然还敢饮酒，你们是打算谋杀我吕布吗？”侯成吓得不敢说话，连忙退了出来。回来后他就惶恐不安，担心吕布杀他立威，于是就秘密联系给他祝贺的将领，准备反叛吕布。199年2月7日，侯成联合宋宪和魏续活捉了陈宫和高顺，之后立即率众出城投降了曹操。吕布得知后，知道大势已去，他站在白门楼上看着曹军的大营，对旁边的侍卫凄凉地说道：“你们把我的脑袋割下来送给曹操吧。”侍卫听后面面相觑，都不敢动。吕布见状，对众人说道：“陈宫和高顺是我的左膀右臂，他们已经不在了，我还怎么和曹操继续争斗？干脆我们也投降了吧。”说完，他率众打开城门，向曹操投降。吕布被绑到曹操面前的时候，看到了曹操身边的刘备，于是他对刘备说：“玄德贤弟是曹公的座上宾，而我现在是曹公的俘虏，绳子绑得实在是太紧了，你就不打算替我说说好话吗？”曹操笑着说：“捆绑恶虎，怎能不绑紧一点呢？”吕布便对曹操说：“曹公既然已经得到了我，以后由我率领骑兵，曹公率领步兵，还愁天下不能安定吗？”曹操听后颇为心动，便准备给他松绑。这时刘备慢悠悠地对曹操说道：“曹公可不要忘了丁原和董卓是怎么死的。”曹操听后一惊，立即改变了主意。吕布大骂刘备：“你这个大耳贼，我们结为了兄弟，你就如此对我吗？”刘备冷笑道：“我倒想问问你这个三姓家奴，当年你被曹公打败，是我好心收留了你，你却2次捉拿我的家眷，你还有脸提结拜兄弟啊？”这时曹操走到了陈宫的面前，对陈宫说：“公台自认智谋过人，现在觉得怎么样呢？”陈宫满脸骄傲，指着吕布说：“如果不是他不听我计谋，你未必能捉得住我。”曹操问道：“你今日就要赴难了，老母亲该如何安排呢？”陈宫回答说：“我听说以孝治天下的人不会杀害别人的亲人，老母亲的存亡决定权在于明公，不在于我。”曹操又问：“那你的妻儿怎么办呢？”陈宫说：“妻儿的存亡也在于明公，如果你没什么可问的，那就请将我处死吧。”说完，他不等曹操的回复，快步走出军帐，等候行刑。曹操流着眼泪为陈宫送行，可陈宫至死也不愿回头看他一眼。最终，陈宫、吕布、高顺全部被杀，首级砍下来送往许县张公，然后下葬。之后，曹操把陈宫的母亲接来，为他养老送终，并给陈宫的女儿安排了出嫁，对待陈宫的家人比当初更加厚重。最后，吕布军中的陈纪及其儿子陈群、袁焕、张辽、臧霸等人全都归顺了曹操，吕布的势力从此彻底消亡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上期讲到199年2月7日，吕布被曹操处死，至此曹操控制了兖州和徐州以及豫州淮河以北的广大地区，势力仅次于袁绍。袁绍名义上控制着4州之地，但实际上太行山一带的黑山军尚未剿灭，
滨州的部分地区被南匈奴和胡人控制着，特别是幽州的公孙瓒，一直是袁绍的心腹大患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袁绍与公孙瓒决战及袁术呕血而亡。195年，接连失利的公孙瓒驻守于易县，即今天的河北省雄县西北。他在易县的外围挖了10道壕沟，城内筑起5、6丈的高台，在这些高台上建有房屋。他自己则居住在中间高达10丈的台楼上，以铁做门。身边只有侍奉他的机械，来往书信都需要用绳索吊上来吊下去，几乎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。由于城内储藏的粮草甚多，防守又很严密，所以袁绍派遣部将攻打了数年，就是打不下来。于是袁绍便给公孙瓒写信，希望他能放下旧怨，与自己和解。然而公孙瓒不仅没有答复，反而增强了守备。袁绍见和谈无望，便准备亲率大军前去征伐。198年，袁绍率领大军前往幽州，准备与公孙瓒决战。当大军走到界桥的时候，遇到了公孙瓒的一名别将，袁绍大军便迅速地将其包围。他自知抵抗不住，立即向公孙瓒求援。然而公孙瓒却并不打算派兵救援，理由是如果我去救了他，以后其他的部将遇到强兵便不肯力战，只想着求援。如果不去救他们，其他的将领们便会自我勉励。然而事实是，其他的部将明知自己抵抗不了袁绍，可又指望不上公孙瓒的支援，只能直接投降或者不战而逃。就这样，袁绍的大军顺利地来到了易县附近。这时公孙瓒才慌了，他连忙派遣自己的儿子公孙旭向黑山军求援。他的战术是，黑山军到达后，他便亲率大军冲出重围，在西南方向与黑山军会合，然后切断袁绍军的后路，向其发起猛攻。这时他的长史关敬劝谏他说，你的部将已经各怀叛离之心，无力再战了。他们之所以还能固守，完全是因为他们顾惜自己的家乡老少。如果将军能够持久坚守，袁绍自会退兵，四方的军队也一定可以会合。但是如果将军离开易县，军心必然涣散，易县的覆灭也就指日可待了。一旦易县的根基丧失，将军就只能流落荒野，到时候还如何成就大业呢？公孙瓒听后只能无奈地改变了战术，决定固守易县。199年春，黑山军的首领张燕率领着10万大军，兵分3路向易县而来。这时公孙瓒做了个梦，他梦见蓟县竟然崩塌，一片混乱。醒来后，他觉得寓意不是太好，心里非常恐慌，于是他连忙给公孙旭写了一封密信。他说，现在的形势非常紧迫，易县危在旦夕，你务必告诉张燕，让他派遣5000铁骑，火速赶往北边的低洼之处，到达后点火为号，我将从城内杀出，然后我们便可与袁绍决一死战了。要不然我死之后，天下虽大，却不会有你的立足之地。信写好之后，他派了一个名叫文泽的部将出城送信，然而却被袁绍的巡逻兵给俘虏了。袁绍看完信后找来田丰商议，田丰便建议袁绍将计就计。袁绍立即派遣精兵前往公孙瓒所说的低洼之处，到了晚上，他们点起火把向公孙瓒示意。公孙瓒以为黑山军已经到达，于是立即亲率大军出城。结果当他到达袁绍大营的时候，突然伏兵四起，全都是袁绍的大军，没有任何黑山军的踪迹。公孙瓒这才发现上当了，连忙带领着残兵败将退回了城里。袁绍见公孙瓒龟缩在城里不出，立即派兵挖掘地道，一直挖到了城楼底下，然后用柱子顶起楼基，等下面的土被挖空后，用火烧毁支柱，楼台便随之崩塌，大军顺利地进入了一城。公孙瓒见满城火光，一片哀嚎，自知败局已定。他勒死了自己的姐妹和妻儿，然后引火自焚而死。袁绍的士兵们冲上去斩下了他的首级。公孙瓒死后，他的长史关敬悔恨自己的计谋落空，导致公孙瓒战败而死，于是他独自奔向袁绍的大军，悲壮而死。随后袁绍将公孙瓒和关敬的首级一起送往许县，交给了汉献帝。至此，公孙瓒的势力彻底消亡，袁绍兼并了他的队伍，顺利地占据了幽州。就在这时，袁术给他写来了一封信，
希望把帝号让给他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自从曹操上次亲征袁术之后，袁术损兵折将，众叛亲离，导致元气大伤，过起了颠沛流离的生活。然而就在这一年，江淮地区爆发了旱灾，百姓流离失所，饿殍遍野，饥荒之中甚至出现了人吃人的现象。袁术的大军也处于饥寒交迫的状态。为了应付困境，袁术拨了10万斛军粮，让沛国国相舒绍负责发放，结果舒绍却把军粮全都发给了灾民。袁术得知后大怒，立即将舒绍绑来，准备处死。他怒问舒绍：“你为何要这么做？”舒绍从容地说道：“我知道自己一定会死，所以我宁愿牺牲我一人，也要拯救万千百姓于水火之中。”袁术听后深受感动，立即下马拉着他的手说：“你就只想着让自己享有天下的美名，而不愿意与我共同分享吗？”最终他无奈地释放了舒绍，虽然保留了自己的虚名，可军粮的问题依然没办法解决。199年4月，他决定烧毁寿春的宫殿，前往黔山去投靠部将陈兰和雷伯，没想到雷伯却拒绝接收他。没有了军粮，也没有人接济，将士们便纷纷逃散，各奔东西而去。走投无路的袁术知道自己大势已去，可他毕竟是称了帝的天子，唯一放不下的就是他的帝号。思索再三之后，他决定将帝号让给自己的弟弟袁绍。他给袁绍写信说：“天命离开汉室久矣，如今豪杰并起，如同战国七雄无二。袁氏禀受天命，理应统治天下。你拥有4州之地，户口100万，谁与争锋？”曹操虽想复兴汉室，可天命难违，定不可成，所以我决定将帝号送给你，望你珍惜。之后，他一面派人给袁绍送信，一面率军准备前往青州，去投奔青州刺史袁绍的长子袁谭。再来看袁绍，他收到了袁烛的书信后，心里非常的矛盾。他有心称帝，但不知道部下们的反应，更不能自己提出，于是他就指使自己的主簿耿包去提。结果耿包刚说完，众人便群情激愤的反对，怒骂耿包是妖言惑众。袁绍见部下们态度如此坚决，只能下令杀了耿包，以绝非议，为自己开脱。这时袁术的举动已被曹操识破，他立即派遣刘备去拦截袁术。当袁术率领残兵到达下邳附近的时候，刘备突然率军出击，打断了袁术的进军路线。袁术无心恋战，只能立即率军退走。此时他的军粮快要耗尽了，全军只剩下了30斛麦屑。当他们走到江亭的时候，这里距离寿春只有80里路程。此时正是6月的酷暑时节，袁术想喝一碗蜜浆解渴，可军中已无法给他供应。袁术叹息良久，觉得郁闷至极。他43公，寿春称帝，可现在竟然落到了如此田地，想来想去，悲从心起，吐出一口淤血后，郁郁而终。袁术死后，他的女婿黄衣以及从弟袁印担心曹操前来攻打，只能放弃寿春，带着袁术的棺椁及其妻儿老小，率领大军前往庐江郡，投靠了庐江太守刘勋。袁术的长史杨洪以及大将张勋则准备去投靠孙策，结果被刘勋率军攻击后全部俘虏。在此期间，做过东海国国相的徐求趁乱之际抢走了袁术的传国玉玺，然后前往许县献给了汉献帝。同年12月，孙策打败了刘勋，得到了袁术的所有家眷。他将袁术的儿子袁耀任命为吴国郎中，将袁术的女儿嫁给了弟弟孙权，袁耀的女儿则许配给了孙权的儿子。那么孙策是如何起家的？他的父亲孙坚死后，他和袁术之间产生了怎样的瓜葛？我们下期接着讲述。